大家好，欢迎来到 Max 无限创意。热岛效应你知道是什么吗？它主要是因为我们要对抗炎热的天气，所以就一定会使用空调，而我们越使用空调，天气就会越炎热，从而导致我们城市的中心就像一个大型烤箱一样，产生出一片所谓的热岛。但是这好像是个恶性循环的问题，难道就没有什么解决的办法吗？一家名叫 Unistudio 的建筑事务所与来自瑞士的油漆专家 Mampo Carlos 就合作开发了一种超耐用的涂料 The Coolest White。 这种涂料就能够防止大楼和其他城市建筑经受过度的太阳辐射，从而能够缓解城市的热岛效应。经研究后发现，用于城市中建筑物建设的深色材料是城市不断积蓄热量不能散发的主要原因之一，因为较深的材料会吸收95%的太阳光线，并会将这些光线直接释放到大气层中，而白色表面的建筑物则只会吸收25%的太阳光线。The Coolest White 则创造了有史以来的最低，它将太阳光线的吸收和释放降低到了12%。这是为什么呢？因为这款油漆是采用含氟聚合物技术，不但拥有持久和超耐候的特性，还有出色的保色和保光性，能提升建筑物的耐磨性，将涂层的使用寿命延长至30年。正如这款油漆的负责人所说，无可争议，我们的城市正在迅速地变得越来越热，我们一定要阻止这种趋势的发展，打破这个恶性循环。使用这种有效的方法，一方面使建筑物外墙更加坚固，一方面大大减轻了城市的热负担。这是不是一种解决办法呢？视频元素来自 Diri， 由 Max 无限创意翻译剪辑制作。